好，OK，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在 CT 上面我们要怎么样子去做影像上的重建。那这边列了一些不一样的概念可以用来做这个解方程式的一个概念。那当然第一个的话，是最直觉的方式，就是解联立方程式。把所有的这些未知数所形成的方程式呢，全部都列起来，然后来解反矩阵。但是我们刚刚有算过一下，简单的从以前的这个解析度最糟的状况之下，你起码都有几千个像素。那这么多的未知数来讲的话，其实你要做反矩阵，基本上是天方夜谭，你根本做不出来了。即便你现在还是算不出来，所以开始就需要一些其他的演算法来推估里面的这些变数的分布是怎么样，才会比较有效率。那一开始的话呢，最常被人家采取的就是迭代法。所谓迭代法，就是它根据不同方向的投影呢，先去猜测每一个位置讯号的分布是怎么样。比如说举第一个例子来讲的话，就是一开始的话，我们只知道单一的投影方向嘛。举个例子，是从上投影到下这个方向，你可以知道它的投影量衰减的结果是多少，那你就把它平均分配在不同的位置上面。也就是说呢，你这一个影像在一开始只有一维上面一个资讯而已。不过没有关系，它可以在透过更多的这个方向的投影之后呢，开始去修正这些讯号的分布。也就是根据你投影的分布结果来去修正你原本的这个迭代的这个内容，用一次一次的方式把它修正到最完整。所以这个就是我们的迭代法。那不过我们也发现这个迭代法其实真的还蛮累的，需要花的时间非常的久才能够得到一个比较稳定的解。所以后来就有人提出了像这个使用那个傅里叶的这个关系式来提出这个 central slice theorem。我们通常会中文的话把它叫做中央切面定理这样子的东西来去做一个演算。那甚至还有一些方式，像 filter back projection， 用一些反投影的方式。我们原本得到的是投影的这一个结果嘛，那我们用反投影的方式获得新的一个 result 这样子。也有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做解决的。那不过今天时间有限，所以我们只打算讲一个方式就好了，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那个 central slice theorem 中央切面定理。那在讲这个定理之前，我们必须要讲一下影像以及它的频谱的一个对应关系。以往我们在讲到 Fourier transform 那个期中考前的最后一个单元讲signal processing 的时候，我们有提到 Fourier transform 嘛，对不对？我们说它是一个时域的讯号以及频率讯号之间的一个对应关系。我们把很多把时域的讯号看成是很多的不同频率的正弦波的总和 ，roughly 大概是这样的。那这个概念其实是可以延伸到2维的一个变数的。因为时域和那个频率都只有1维的变数嘛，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只是简单的把它延伸到2维变数，我们可以做2次的这一个 Fourier transform， 就是我们2-dimensional Fourier transform 这样子。那 2-dimensional Fourier transform 跟 1-dimensional Fourier transform 的差别只是在于说它的变数会多一组。原本只是时间轴而已嘛，现在变成是一个影像轴，它有 x 方向有 y 的方向，有2个变数。所以你的那个积分呢，其实是2个方向都要做积分的。你得到的呢，也是一个空间中的频谱。得到的频谱也是2维的，像右边这张图一样。右边这张图就是左边这一张腹部影像的一个2维的傅里叶频谱。那这里的频谱的成分所代表的意思是什么呢？它代表不是随着时间变化的波形，它代表是在空间中变化的波形。也就是说呢，我把这一张影像分解成很多的正弦波，很多不同的空间频率的正弦波。比如说有的是比较低空间频率，它变化是这样子的，中间旁边暗，中间亮，在旁边暗的。比较快的呢，可能是中间旁边暗，再亮，再暗，再亮，再暗，再亮，这样子的不同频率的一个空间波的波形。最终呢，我们取得了适当的这些加权常数之后，加权的系数之后呢，就可以把它合成主要的这一张腹部的影像。这些加权常数、加权系数在不同位置上面的分布，就是我们的空间频谱。右边这张影像。那请注意一下，在这张影像里面呢，你可以看到绝大部分外围的部分其实都是灰灰的，它里面有的是暗的，有的是亮的，有的是黑，有的是白的。这代表是什么样子的资讯呢？我们说过在 Fourier transform 的计算上面，你左边的影像的话，或许全部的内容数值里面所记录的都是一个实数，而且是正的实数。OK， 但是在右边的地方，第一个我并不 guarantee 它一定是一个 positive number， 它不一定都是大于0的数，有的正，有的负。
再来，我甚至不能够 guarantee 它是一个 real number 实数，它可能是有些是实部，有些是虚部的一个复数形态。这个地方呢，其实我们也只有把实部的部分显示出来而已，虚部的部分其实是把它先省略掉的。OK， 所以实部的地方有的正，有的负，有的地方对应到是零，所以在灰阶的显示上面呢，我们把正的最大值对应到的是白色，负的最大值对应到的是这边的黑色，那零的部分对应到就是这个不黑也不白的这个灰色的部分。好，所以你可以看到绝大部分的频谱呢是聚集在这个频谱的中央的部分。好 ，roughly 是这样子。好，那这个频谱呢和那个这个二维的 Fourier transform 呢跟一维 Fourier transform 有一个共同的一个特征，就是你的影像和我们的这个空间频谱呢，它其实具有1对1的对应性。也就是说，你今天得到这个影像，经过了二维的 Fourier transform 之后，你就可以得到这个频谱。或者是说，如果你今天有了这个频谱之后呢，你也可以借由使用的 two-dimensional inverse Fourier transform， 反复列计算，你就可以得到这个影像。也就是说，你得到某一个斗面上面的资料，你就可以得到另外一个。那我们刚刚说的这个 central slice theorem， 它基本上就是先去获得空间频谱上的分布，再来回推影像长得是什么样子的一种技术。不过问题来了，我要怎么知道这一个空间频谱的分布到底是什么样子呢？我今天只有投影的结果而已啊，投影结果跟这个有什么关系？其实是有一个关系的哈。它的关系是什么呢？其实很简单，它就是如果你今天把它们的关系是什么呢？它其实就是我们在投影的时候，我们不是每一个方向我就可以得到一组投影的结果嘛？就是沿着垂直方向的讯号分布，我可以得到一个投影的结果，对不对？这是一个一维的一个变化量。我把这个一维的这个变化函数呢拿去做 one-dimensional Fourier transform 的话，我就得到一维的频谱。我们发现这个一维的频谱呢，刚好就是在刚刚的二维频谱里面的中间的其中一条线。OK， 那当你转方向的时候，你等于去改变转方向的 projection， 再拿到这一个投影去做了 one-dimensional Fourier transform， 你其实只是转方向去获得不一样位置的一个轴向线而已 ，OK， 或是辐射线而已，在频谱当中的辐射线而已。这样听我讲，感觉上是蛮不清楚的，没有错哈。我们来看一下数学式子，你可能会比较了解一点点。最上面这个式子其实就是 two-dimensional Fourier transform 的一个公式。你可以看得出来，它其实跟 one-dimensional Fourier transform 很像。OK， 它只是差别在于这个 exponential 这个运算子上面呢。它不再只有两个变数 t 跟 f 而已哈，它这边的是 ux 和 vy， 其中 x 和 y 代表的是空间上的这个变数不同的位置 ，u 和 v 代表的就是沿着 x 和 y 的空间频率。所以它变成有两组这个不同的这个变数，然后呢，所以它积分的时候，它除了要对 x 做积分以外，也要对 y 做积分。所以这个地方这个公式套用在我们的影像上面，它代表的意思是什么呢？这个 f 其实就是我们影像本身，它代表的就是随着空间变化的分布的一个函数。OK， 讯号在空间中的分布结果其实就是影像。这个函数就是用来表示我们的影像。做了二维的这个积分之后，做两次的积分之后，你获得的就是我们刚刚右边对照的那一个空间频谱分布图。所以我们刚刚说了，你知道这个就可以知道这个，知道这个你也可以知道这个。只要知道其中一侧，你就可以推到另外一侧。好，那我们要怎么样知道所有的那个 Fourier transform 之后这个频谱它的分布是什么呢？我们来看一下一个 example。来，我们让 u 等于0，我们看一下会发生什么事。如果你让 u 等于0的话，代表的是水平轴为0的那个位置嘛，对应到水平轴为0的那一条铅直线，代表就是 f of 0逗点 v 嘛，对不对？就让 u 等于0的时候，这个时候呢，来 u 代入0，所以这个地方这个 term 不见了 ，ux 整个 term 都不见了，对不对？只剩下 vy。所以这边只是很简单的把那个0代入而已。代入了以后，我们就发现这边是对 x 和对 y 分别做积分。那既然后面这个 exponential 里边已经没有 x 了，
所以我是不是可以调整一下积分的顺序？我直接先对 x 做积分之后，再乘上 exponential term， 再对 y 积分。从这一步到这一步，其实我只是调整积分顺序而已。如果你看得懂这边可以接受的话，那其实我们答案已经出来了。怎么说？来，我问一下 ，f of sy 比 x 这个东西，这个 f 对 x 的积分代表是什么？它不就是沿着 x 方向去做投影吗？我们说 f 是这个代表是这个影像嘛，对不对？这个影像在空间中讯号的分布是怎么样嘛？那你对 x 做积分的话，代表它每一次都是根据它的位置，然后对 x 的这个水平的方向，假设 x 是水平轴好了，对水平的方向去做积分动作嘛，其实就是把每一点的数值全部都加起来嘛，这不就是我们之前讲的投影吗？把所有的未知数全部都选起来嘛，对不对？所以这个黄色的框框代表就是你沿着水平方向或 x 方向的投影结果。来，这个地方投影完之后，因为你对 x 做积分，所以 x 这个变数是不是不见了？换句话说，这个只剩下 y 嘛，对不对？它的变数里面只剩下 y， 也就是说，我对 x 做完积分以后，它在 y 轴不同的 y 轴位置上面的讯号分布是怎么样子的？其实就是你的投影随着 y 的分布。好，那这个投影随着 y 的分布以后，再去乘上这个 exponential 负 j2 派 dy， 这是什么？再把它积分起来，这不就是 one-dimensional Fourier transform 吗？对不对？一个只有 y 的函数，再去乘上这一个 term，OK， 对 y 做积分，这就是 Fourier transform 啊，去对 y 做 Fourier transform， 得到 y 方向的一个频谱嘛，对不对？所以这就是我刚刚说的话，你今天你把沿着 x 方向投影的结果，拿去做一维的 Fourier transform 以后，你就等于拿到了什么？拿到了在牵值方向的这一条分布是什么样子的？牵值方就是说在频谱的这个 domain 里面，在二维的频谱的这个分布里面，牵值线上面的数值分布是什么样子的，你就得到了。所以同理，其实你也可以自己换一下方向嘛。我们换另外一个例子，现在不要 u 等于0，我们改成 v 等于0。v 等于0的话，得到了在空间频谱上面反映的是等号的左边反映的是水平轴嘛，对不对？在等号的右边 v 等于0的话，等于这一项没了嘛，对不对？所以变成是对 y 的投影在做 Fourier transform。好，如果这样讲对你来讲还很困难的话，我们试着用影像来看一下。来，水平的部分是 x， 垂直的部分是 y。sorry 哈，这边有些字没有办法正确的显示。好，总之这个地方所对应 x 对应的是 u， 然后 y 所对应的是 v 轴。OK， 左边是影像的 domain， 右边是频谱的 domain。好，那如果说我一开始对 x 轴去做积分的结果 ，OK， 就是刚刚我们前面的公式里面的这个 term 嘛，对 x 方向做投影的结果，投影出来以后呢，再去做 Fourier transform，OK， 它的结果是等于什么呢？等于通过 u 等于0的这一个牵值轴。所以换句话说，你得到的数据点其实就是在这一列上面的这一排上面的一个所有的数据点。一个投影经过了计算之后，经过了 Fourier transform 的计算之后，你就可以得到二维频谱当中的其中一条通过圆心的线。改变不同的投影方向的时候，你获得不一样方向的投影结果。你可以试着去做代数转换一下，你会发现你得到的就是同一个方向，它在频谱上面的分布是什么样子。好，你获得的这个结果刚好跟你投影的方向是正交的，哦，跟你投影的变量是平行的。OK， 所以接下来你就知道该怎么做了。我们在 C 的收集资料的时候，我们说我们会改变不同的角度来收取更多的资料嘛，对不对？收取不同的路径上面累积的资讯嘛。所以当你越收越多的时候，密集度越来越高的时候，你是不是可以开始知道在频谱当中所有资讯的分布是怎么样子的？等到这些线够密集的时候，
可能到了几十条、上百条、数百条的时候，你就可以去做 inverse Fourier transform， 获得我们的影像。OK， 这个就是所谓的中央切面定理，或是 Fourier slice theorem， 也可以。可以哦。所以我们的过程当中，其实就是去收集不同角度的投影，知道不同的这个投影路径上面的资料累积的结果。你要做的事情就是针对每一个投影都去做一维的Fourier转换，然后再把它填入适当的位置。在填入的时候，请注意一下，它填入的不是 Cartesian 的 coordinate， 它填入的是一个极坐标，一个 polar coordinate 上面的一个 plane， 然后再想办法做一个反向的傅里叶转换，你就可以得到影像的资讯。OK， 所以其实并不难啊，你只要做傅里叶的一个运算就可以了嘛。那以现在的之前来讲的话，我们得到的是我们说是80乘以80的一张影像嘛。那以现在来讲的话，我需要多少的数据点才能够获得一个适当解析度的那个 CT 影像呢？以现在来讲的话，大概是750个 ray， 600个 beam。什么是 ray 呢 ？ray 的意思就是说，你单一的投影上面你是分成几个点，从不同的位置上面你是得到几个点的数据。OK。View 的意思就是说，你改变了几个不同的角度。OK， 所以它其实改变的角度是600个之多哦。600的意思是大概180度除以600，roughly 大概是在0.3左右，每0.3度它就去收集一个投影的结果。OK， 那每一条投影上面都会有750个点的资料。所以 total 累加下来的话呢，总共会有45万点。OK， 那以现在解析度，我们刚刚说 roughly 大概就是512乘以512，512乘以512的话，大概是26万、25万点左右。所以你就会知道，它其实收集到的点比你的未知数还要更多，它是一个 over-determined system。OK， 也就是说，我收集的资料其实是比你需要的资料还多，这样子的状况。我才能够保持一个很好的一个影像品质，而且不会有一些那个假影存在这样子。Generally 我们是这样子用这样子的方式来收集资料的，可以哈。那在 CT 影像的那个讯号分布来讲的话呢，因为它其实我们刚刚说了，我们其实是把每一个位置的衰减当成是一个变数嘛，对不对？然后去解这个变数的分布，在空间上的分布是怎么样子的，所以跟投影不太一样的就是在 X-ray 的时候，我们可以直接由那个 X 光板上面收到的讯号强度来直接当成是最后影像的输出。但是在这个地方，我有做一个假设，我假设是它的衰减量，所以其实每一个位置所显示出来的是那一个位置上面的那个组织的衰减参数、衰减系数。OK， 那以现今的这一个那个 CT 来讲的话呢，我们会更进一步的去做一些量化的过程。OK， 让就算是不同人身上所测量出来的数值呢，都可以有一样的参考标准。OK， 那这一个量化的过程呢，公式呢就在这个地方，公式在这个地方。请注意，请各位看一下这个 mu 呢，这几个 mu 都代表都是衰减的常数，其中如果下面有一个 H2O 的话是水的衰减常数 ，A 的话是空气的衰减常数。OK， 也就是说呢，它在那个地方呢量测到的衰减常数，它会根据它跟水还有空气的衰减常数来做一个那个 normalize 的动作，等量化的一个动作。举个简单的例子，如果说你这个地方通通都是水的话，那其实分子的地方这边就带入了 mu H2O 嘛，对不对？所以你得到的结果大概是0。水的标准，水的这个计算出来的正规化的结果就是0。那如果你今天计算是空气的话，那刚好分子和分母刚好是倒过来的，刚好差一个负号，所以空气所代表的这个参数就是-1000。OK， 那其他的部分呢，我们就看这个衰减的值是多少，带进去就知道了。OK， 那这一个数目字呢，这个经过等量化，或是我们把它叫做正规化，所得到的这一个单位，我们就把它叫做 Hounsfield unit。那当然就是纪念 Hounsfield 这位先生。OK， 有时候我们会把它叫做 CT number 也可以。
好，所以现在那个 CT 影像上面的数值 ，OK， 几千几百这个数值代表的就是这个 Hounsfield unit。OK， 那右边这边有一个表可以反映，就是可以告诉各位一下现在一些常见的物质它所代表的 Hounsfield unit 大概是多少。哦，其中水当然就是0嘛，因为我们体内含有最多的就是水。哦，所以水的部分是0。那 muscle 的部分呢，衰减系数会稍微高一点点，大概在正40左右。fat 会比较低一点点。哦，我们之前那个衰减的函数，如果各位还记得的话 ，fat 其实是最低的。OK， 哦，在软组织里面比较低啊，不是最低，在软组织里边低，所以大概是-100、120这样子。哦 ，calculus 的这个是结石，体内的一些结石，像肾结石之类的、胆结石之类的，它大概会比较高一点点。因为结石主要的结构，主要成分化是钙和磷这些比较高原子序的一些物质，所以它会比较相对应它的衰减系数会比较高。那 bone 的部分呢，骨头部分呢可能会在400以上，因为会有不一样的数值，是因为不一样的位置的骨头它的致密程度是不一样的。好，比如说你的大腿的那根骨头外面的 cortical bone， 它的致密程度就会很高，哦，所以它的数值可能甚至可以到600、700之类的。哦，那其他地方比较 general 的地方的话，可能就是400或300之类的 ，OK， 哦，所以跟每个地方的骨头也有不一样的一个关系。那基本上呢，这些衰减原则上都还是跟那个原子序的大小是有一些正向的关系的。就原子序越大，旁边的这些电子的数目越多，所以呢，它的衰减系数也会越高。哦，所以它的影像对比基本上不脱 X-ray 的影像对比。它们两个其实是一样，因为你看的就是 X 光照射、X 光经过之后的衰减现象，差别只是一个是投影的结果，一个是空间上的分布而已。OK， 对比上面是一样的。OK， 哦，所以我们这个 CT 它其实你可以看得出来哦，你需要有这么多的那个资料，你才能够解出一张够好的影像。因此呢，它除了在运算上的速度上的需求以外呢，那个成像收集资料上的速度要求其实也很高。哦，所以我们有大概第一代，我们会说明一下它的CT 的整个设备上的进展。那这个进展呢，基本上都是有一个非常类似的一个目标，就是要让你收集资料的速度越来越快。OK， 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是怎么样子做的。这边有4张图哈，大概反映的就是那个第一代 CT 到第4代 CT 它的工作的原理哈。其中这边 A、B、C、D 所分别代表的就是1、2、3、4代，所以我们先从左上角的第一代开始看。在第一代 CT 里面呢，你看一个 X 光对应的就是一个 detector， 就是在这整个成像的机制里面有一个 X-ray tube， 一个 detector。所以你收集完了单一方向的这个projection 的结果之后呢， X-ray 和 detector 都会平移一个方向去收第2条，再平移一个方向收第3条。你这个地方有几条，你就要平移几次，收到几次的这个位置以后，全部收完确定了之后呢，我们再共同一起转一个角度，这2个一起联动转了一个角度以后，再继续用这样子的方式去收集。所以你就可以知道你今天 total 总共有几个 projection line， 你就需要停几次。所以花的时间一定会很久。哦，你要让你有一个步进马达能够，第一个它能够位移，第二个它能够转动。OK， 所以他们才能够收集完所有的这些资料。那步进马达带动这些那个设备的位移或转动来讲，其实往往这是比较耗时间的，因为机械的装置你要让它动，你需要等待一些时间嘛，对不对？所以后来人就想说，那我可不可以在 detector 这个地方动了手脚？这边只有一个 detector 嘛，只收一条细线数，我可不可以调整一下？我一口气收个，比如说这个例子里面我收5条 ，X 光一打出去之后呢，我就收5条。所以呢，这马上所需要的时间就是原本的马上节省，变成原本的1/5，速度变成了原本的5倍快，因为原本一次收1条，这边一次收5条啊。所以我一次打完收完5条以后，我可以移动比较大的距离，再收另外5条。那一样的条数，一样的 projection line 的个数，那我可以用更短的时间就完成。哦，所以这个我们把它称之为第2代的技术。不过想当然了，今天打出去的这些细线数不再是平行的，所以你必须要做这个对于这个东西要做一点点校正，对它的这个传输路径要做一点点校正才行。好，再来第3代，他就想说，我既然我可以一口气收5个，那我可不可以一口气收更多个，来个100个如何？
反正我就是增加这个 detector 的面积嘛，对不对？增加上面这个 element 的个数。它好处就是说当你增加的范围 detector 的范围可以覆盖到整个成像的范围的时候，那这样子的话，我的 X-ray 就根本不用移动了X-ray 不用平移了，它只要在定点之后，某一个角度的定点的时候，全部打下去，大家一起收到，资料就收完了，对不对？所以只要比如说这个地方有100个 detector 来讲的话，那它加速就是原本第一代的100倍 ，OK， 或者是第二代的20倍，这是非常惊人的。所以在这个部分的话，速度的进展其实是很快的。那直到后来，甚至有人提出来说，前3代不管怎么样子，你都还要转嘛，对不对？收完一次的这个投影之后，你一定要转另外角度啊，你才能够收到不同方向的投影结果。OK， 那我可不可以发展一个 detector 完全不要转的？怎么说呢？我把整个 detector 绕圈，360度我都全部绕过一遍。所以这样子的话，我只需要转 X-ray tube 就好了。那 X-ray tube 的话，一个比较小啊，所以它在绕的话比较容易控制啊，精准度也可以比较高啊。OK， 用这样子的方式的话，虽然速度上面可能没有提升很多，但是在整个稳定度上面可能会高蛮多的。你只有一个 X 光在转的话，它的转的速度也可以比较高一点点。所以还是有一些提升就是了啦。OK， 尽管没有像之前的程度上差那么多。所以这就是我们第4代的这个 X-ray。那各位可以看到那现在来讲的话，不一定每一家都用第4代，因为当然虽然最后一代的这个速度可以最快，但是它也相对应的成本也是最高的，因为你需要 detector 数量最多啊，对不对？你需要后端的这些资讯处理的设备其实是最多，所以成本多很多啊。因为往往你一次的 projection 你需要的这个范围大概只有1/5。或者是甚至更少1/6的 detector 的部分而已，角度没有那么大嘛，对不对？所以现在很多的设计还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把一台 CT scanner 打开之后内部的这个结构。这个地方呢就是 X-ray tube 的部分，所以 X 光呢就这样子，红色线、红色箭头这样子打出去。那这边上面这一排呢就是我们的 detector， 第一代表就是 detector， 它可以接收 X 光的讯号。穿透人体之后收到的讯号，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些不同方向的投影结果来去计算在体内衰减的分布是如何的。OK， 到这边可以哈。好，那到目前为止的话，虽然已经很快了，因为转动的速度可以以现在机械的这个进步的程度来讲，转动的速度其实是可以蛮快的。它可以快到就是 frame rate 大概是1秒超过1圈以上。所以它可以用很快的，已经可以用很快的速度在做这个运转了所以现在来讲 ，CT 收资料的时间其实已经大幅的缩短了，大概只要几十秒就可以收到影像了。那不过有人还是觉得说，这样其实还是有一些限制，因为你的这个瓶颈就是会卡在机械的装置上面，因为毕竟它还是需要机械的带动才行嘛，这些都是需要花时间的。那再怎么节省也节省不了多少。因此就有人想说，那我可不可以做一台 CT 是完全不需要有机械上面的运转的，不管是移动或转动也好。如果我做得到的话，那其实我可以把速度再继续提升到另外一个等级。这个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讲的这个 electron beam CT。OK，electron beam CT 呢，它在那个人体的这个摆放的方式上面其实是非常类似的，差别在于什么呢？差别呢，在于它所产生的 X-ray 呢，并不是一个单一的 X-ray tube 这样这么简单而已。它其实是用一个巨大的电子枪，直接把这个电子打到金属的把面上面，产生 X 光。原本我们产生 X 光的装置，其实就是封在一个小小的 X-ray tube 里边而已嘛，对不对？用这样子的方式来控制。那它怎么控制呢？它其实是从这个地方把电子打出来。这些虚线就是电子走的路径，然后呢，因为电子带电荷，所以呢，我可以在这个它的前进的过程当中，这个所谓的 focus coil 呢，其实我就是使用电场加诸在这个管壁枪壁上面的这个电场来控制电子流的位置 ，OK， 控制它电子流流出的这个方向和它的角度。那直接打到了这个地方的把面，所以这个阳极的把面其实在这个地方在不一样的位置上面
OK， 打到靶面以后呢，它就可以控制产生的 X-ray 的这个的角度打出去，然后它的 detector 就在上端这个地方。那它怎么获得不同角度的投影呢？很简单，我去调整这里边的电场，让它的电子流出射的位置会打在不一样位置的 target 上面，不一样的阳极位置上面。比如说，它可以打到比较前面的部分，或者比较后面的部分，所以呢，它就会产生不同角度的这一个X-ray 的方向。所以换句话说，在这整个装置里面，你可以发现一个特点，就是它完全没有地方要动。那它怎么改变这些 X-ray 的途径呢？你要做的事情就是改变电场。它怎么改变电场？很简单啊，你今天的所有的电机电子设备里面怎么改变电场，你就是这样控制嘛。简单来说，就是去控制这些不同的电流嘛，控制电流在时间上面的一个改变就可以了。那既然可以变成这样子的话，那代表的是我今天控制讯号的切换能够有多快的话，我改变这些 X 光速度X 光方向的速度就可以有多快，因为完全都不需要机械的运转。这个把 CT 的成像提升到了另外一个境界。什么样子的境界呢？几乎它可以大概在几十个 millisecond 里面就完成这张影像。附带一提这个是这个影像的 prototype 是由 Siemens 这个公司所提出来的，它叫 Imatron Ultra Fast CT， 真的是 Ultra Fast， 因为它可以在50个 millisecond 里面就完成一张扫描。我们刚刚说的数字是几十秒，现在是它的千分之一几十个 millisecond。虽然都是几十，但是大位差很多。可以在几十个 millisecond 里面收集完所有的资料，它所代表的意思是什么？只要你的运动速度比几十个 millisecond 相较起来都慢的话，那其实对它来讲都没有差。最有用的应用在什么地方呢？其实在我们的心脏。我们知道我们心脏一直在跳，只要你活着就在跳，你不能将它停下来。那跳的它的频率来讲的话，以周期来讲的话，大概1秒钟跳一次嘛，甚至不到1秒钟你就跳一次。所以对 CT 来讲，传统的 CT 来讲的话，它收集完一组资料，大概 roughly 可能会需要10秒钟，或是更久的时间。那你的心脏都已经不知道跳几次去了，对不对？那位置跳动的位置不一样的时候，你得到 projection 的资讯其实一定会跟着改变嘛。那换句话说，你的各个方向的 projection 是由不同的跳动状态所得到的投影结果。那这样子重组出来的影像一定会有问题嘛？对不对？可是呢，在 electron beam CT 里面呢，它把收讯的时间缩短到只有几十个 millisecond， 在几十个 millisecond 的尺度底下，其实你心脏看起来就像不动一样，它看起来就像是冷冻的披萨，等在那边等你去收集资料一样。所以最好的结果是，最好的状况是怎么样？就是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心脏看起来就不会动了，它就不会有因为 motion 而引起的 artifact， 因为运动而引起的这个假影。OK， 所以这个其实是它最好的一个应用这样子。那甚至呢，我们刚刚在这个地方看到这个 target 其实有很多排，对不对？它可以控制这个电磁流一口气打在不同的 target 上面。OK， 然后所以换句话说，它可以得到不同切面的一个资讯。所以这个也不需要这个台面的移动，反正你只要改变这个电子流的路径就可以了。所以这个 multiple slice 对它来讲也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多切面来讲的话，它就是改变不一样电子路径而已嘛。所以那个时间其实也是很短的，根本不需要台面的移动。不过以上讲的都是好话。那有优点，当然也会有一点小小的缺点。它的缺点就是因为它的电子腔非常的庞大，你可以看到它几乎占了这整个设备的1半以上。那你只要中间的位置偏一点点，你打到位置就会偏很多。中间的电场的这个精准度只要差一些些，后面这个位置就会差很多。失之毫厘，差之千里，所以你的影像品质很难保持一定。它需要很高的成本来做 maintain， 来做维修保养的动作，所以成本是非常非常高的。因此呢，它在市面的普及度上来说，其实并不大。大概只有在使用
心脏的这个应用上面比较会有用得到而已。其他的部分，以现在来说的话，因为 CD 的收讯已经越做越快了，所以在electron beam 的这个需求度上面，其实是日渐减低的。因为它成本实在太高了。取而代之的，我们要怎么样增快我们的这个收讯的速度呢？有人想出了另外一个方式，就是反正我就是拼命收，然后呢，因为我以往来说，我今天收完一个切面之后，我必须要调整我的 table 到另外一个切面的位置以后再继续收圈，因为毕竟我今天的 X-ray 和我的对应的这些 detector 的这个array 只有一组嘛，对不对？所以我要收集到不同 actual plane 的资料的时候，我就要移动一个。那每移动一个位置的话，我就可以收到一组 actual plane 的资料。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刚刚说，CT 有人把它叫做 computed actual tomography， 因为我原始得到的影像都是轴向的切面，都是这个切面。不过讲到这个地方，不知道各位会不会想到一个问题：为什么我都只有这个切面呢？我为什么不能都拿到 chrono 的切面或者 sagittal 的切面？如果我今天要直接拿到一个 chrono 的切面的话，请问一下我的 X 光要往哪个地方转？哪个方向转 ？chrono 是这个切面。如果你要拿到这个切面的话，你的 X-ray tube 要往这个方向转。如果是 sagittal 的话，你要往这个方向转。所以不管是哪一个方向，它所需要的半径都非常非常的大。你那个 device 就是 CT 的那个内径要非常非常大，因为你起码要容纳一个人的长度才行。那想当然一定很不实际嘛，对不对？轴向最短的地方在什么地方？就是这个切面。OK， 一般来说的话，只要60公分的内径非常够了。就算你是那个150公斤的，大概还是都可以进去。所以其实以这样子的考量来讲，就是告诉各位为什么我们拿到全部都是 actual plane。OK， 好，回到这个地方来。有人就想到说，那我不要这样子走走停停嘛，我可不可以在一边走的时候一边收集资料 ？OK， 他把它叫做 spiral CT。为什么叫 spiral？spiral 是螺旋的意思嘛。他的做法是这样子的他今天不是这个人不是停在某一个位置上面。假设我今天要做胸腔的 CT 好了，那他开始就是从肩膀的位置送进去，好，开始扫描。扫描同时呢，他不会停下来，这个 table 就一直往前送，往前送，往前送。所以呢，这个扫描经过的路径就有如同这个螺旋管一样，这样子一直绕下来。OK， 这个我们就把它叫做 spiral 的一个 trajectory，螺旋状的一个轨迹，或者是说，有人会把它叫做 helical，helical 也是螺旋的这个意思。OK， 那这个好处就是说，反正我不会停下来，我 table 不会停下来，我可以稍微节省一下时间。那我只要收集过的资料，收集的这个资料够多的话，我永远可以用内插的方式把这些切面与切面之间的资料弥补回来。反正我原本就需要内插了嘛。原本的内插是在这个 plane 上面，单一的平面上面做内插，现在的内插是在不同平面上面做内插，多一点不一样的内插而已。所以有人就想说，这样子做其实是可以的。但是在这样子做的做法里面有一个关键的参数，就必须要掌握一下，我们把它叫 pitch。pitch 是什么呢 ？pitch 就是说你每转360度绕一圈，绕一圈的时间里面呢，你这个 table 前进的距离，跟你今天重建出来的 side thickness 每一个切面的厚度，它的比例是多少？如果今天 pitch 小1的时候呢，代表就是说，我今天绕一圈的时候，我 table 前进的距离还比我切面厚度少。换句话说，同一个切面，你可能会收到第2圈以上。OK， 它会有一些 overlap 的位置。想当然了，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你的内插会变得比较准确，因为你收集了过量的资料，你收集更多的资料来去做资料的内插。反之，如果今天 pitch 大1，也就是说我今天转完一圈以后呢 ，table 前进的距离比我的 side thickness 还要厚的时候，那换句话说，我在转的过程当中，它早就已经前进过一个切面的长度了，所以呢，有些角度的这些资料是被忽略掉的。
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呢，有些 data 被 skip 掉的状况之下，你就必须要极度仰赖这个内插来获得这些失去的资料。换句话说，你的资料正确性可能会打个折扣，但是呢，你的空间解析度一定就会比较高，因为你切面厚度可以比较薄嘛。来看一下我们刚刚说的那个 pitch 是什么呢？就是每转360度 table 前进的距离，也就是这两个螺旋线之间的间距。这个间距跟切面厚度的比例是多少？切面厚度来讲，当然我们会希望越薄越好。为什么呢？因为越薄的话，代表的是你的解析度会越高，你能够越去分辨越细的这个物体。OK， 但是呢，在这个 pitch 来讲的话呢，如果你的 pitch 越大的话，代表的是什么？代表的是你收集完这组资料所需要的时间会越短。因为一样的距离、一样的厚度，你走得越快 ，table 走得越快的话，我需要时间越短嘛，对不对？我可以越快就把这些资料收集越来。但它的代价是什么？代价就是它可能有些资料比较没有收到，它需要做内插才能够还原这些资料。即便如此，那些资料的真实性有可能会受到影响，这就是你付出的代价。所以我们会根据不同的应用来选择不一样的 pitch， 来达到一个最好的影像品质。比如说那些动得比较厉害的，你可能就会需要比较小的 pitch，OK， 来去减少这些 motion 所造成的一个影响。OK， 简单来说像这样子。好，所以呢，Spiral CT 跟传统的 CT 来讲呢，它一定会需要更多的演算方式来进行切面与切面之间的一个内插。那所幸这个在我们的电脑的高度发展之下，以及演算法开发之下，其实已经不是什么太严重的问题了，不是什么太难的问题。其实以现在那个医疗上面所使用的这个 CT scanner 来讲的话，大概90%以上都是 Spiral CT， 都是运用这样子的方式来获得资料的一个 CT。所以它的普及程度其实是已经很高了。更甚至呢，有人会想说，我今天本来绕一圈，我只能得到单一切面的资料嘛，对不对？那我可不可以一次就获得 multiple slice？ 我们原本的 detector ring 的话，大概就是一圈而已嘛，对不对？一个特定的角度范围里面，这样一排而已。可是如果我在这一排里面，我再多加几排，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呢，每一个颜色代表的就是不同位置的 detector ring， 我变成4排。因为4个颜色就是4排平行排列，所以呢，我一口气 project 下去的话呢，我不是只有获得一个投影的分布而已，我是获得4条投影的分布，它代表的是不一样切面的位置。所以最直觉的成像速度一定是原本的4倍，因为它一口气收到的资料是原本的4倍。用这样子的方式可以让我们的讯号截取速度又更快。那当然成本也会越高因为你的 detector 数目就会越多嘛。那但是在速度的考量之下，这个其实已经是现在的 CT scanner 的主流了。就是 multi-slice spiral CT 已经是现在那个 CT 的一个主流的方式。那从以往的我们在中文的术语上面这个有几层的 detector， 通常我们把它叫做几开或是几切。那英文上面我们通常是讲 slice 几个 slice。那在中文的上面的话是几切或几开。这个或许下次各位有机会到那个医院的时候，现在医院都会去介绍自己的设备有多 fancy 嘛，对不对？都会有一些海报不像以前一样都大家都看不到这样的。他现在需要让大家知道他们的技术的进展，所以通常有时候会有一些类似的海报。你可以看一下在断层扫描上面，现在他们最常用的一个推销的术语就是说 ，OK， 他们的这个几切的数量很高，从以前的8切、16切，到现在的话32切、256切都有。OK， 刚刚或许各位可以看到，我有去 YouTube 上面叫一个影像，这个就是现在目前来讲算是很高阶的一个设备，它是飞利浦的256切的 scanner。声音不太重要，所以我把它关掉它就是在256切的这个 scanner， 它在运转的时候的样子。
OK， 它就把机壳打开让你看这样子，它其实可以运转的速度很快，现在还是刚开始加速而已。OK， 这一台机器的最高的转速的话，大概是每秒4转左右，1秒钟转4转，现在还在加速。OK， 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我刚刚讲的那个每秒4转的话，它其实一转一圈基本上就已经1张 slice 了，所以其实代表的是你收集完1张所需要的时间是比1秒钟还要少的。OK， 那收集完整组的资料的话，其实大概就真的只要几十秒到几十秒这个 scale， 跟你的切面数目是有关系的。哦，那这个地方已经大概到最后了，所以它是基本上是已经到它的最高运转速度了。各位可以看到，其实眼睛已经看得不太清楚了。那么大的东西1秒钟4转 ，OK， 所以其实是蛮厉害的一种那个机械结构。OK， 有兴趣的话，各位可以去查一下。好，这台机器是那个 ICD-256，哦，256 slice， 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它其实一次它就可以收到256个 slice。当然，它是有用一些演算法来增加这个 slice 的数目啦。OK， 我们再回来我们这个地方，哦，所以各位可以看一下哦，现在的不管是怎么样子的 CD， 它其实速度都非常快。以这个例子来讲的话，是360张切面，哦，它做的是胸腔的位置哈，从大概下巴的下面、脖子上端，一直做到那个肺脏的最下面。OK， 所以大概是我们的这个位置，哦，胸骨的下面这样子。OK， 它可以得到360张切面，这个 range 的话大概是我用40公分左右吧，所以你可以去换算一下它的size thickness 有多小，它其实是很薄的一个切面。所需要的时间多少呢？10秒钟，10秒钟就做完了。哦，所以 CD 的速度其实是很快的哦。那左边这个是它所得到的原始的单张影像。哦，那因为反正我现在单张影像都已经收集完了嘛，对不对？所以我也可以把它堆叠成一个 volume， 一个3度空间的 volume。我可以根据我现在想要的任何的角度和切面位置去显示它内部的组织分布是怎么样。右边这个就是把所有的影像通通叠起来以后呢，切这个方向 chrono 的方向 ，OK， 把那个讯号的分布显示出来，所以你就可以知道你的胸腔大概是分布是怎么样的。OK， 哦，所以现在的机器来讲的话，大概都是长成这样子的外观啊。那操作的这个放射师就会把你送到，就是把你想要照射的位置送到这个圈的地方。这些圈的地方就是它在发射出 X-ray 及接收这个 X-ray 的这个所在的位置。那通常在运转的时候，当然放射师不会在里面，它一定会在外面操作，因为这是有辐射剂量的，哦，避免它们有过多的剂量累积。OK， 那也因为如此哈，因为我们运作原理来讲，各位可以知道 X-ray 和 CT 来讲的话，它的一个很大的差别就是 X-ray 是累积了不同方向的 projection 以后，才能够解出这些组织的分布范围的。所以剂量的角度来讲的话 ，X-ray 的这个辐射剂量的累积其实是比 X 光，我刚刚讲错了 ，CT 的辐射量累积其实是比 X 光还要高很多的。它们高的倍数大概是在至少是几十倍，甚至上百倍，跟你的 application 有关系，但起码是在这个 scale。OK， 所以做 X 光其实1年去做个几次，甚至我觉得做个5次到10次都不会是什么太大的 issue。OK， 它累积的剂量其实是很有限的，但是 CT 做1次，你的累积的剂量就很高了。好，所以这个是在那个 exam 的时候，我们需要去特别注意。那一般来讲，在医生的角度来讲，他们会看你过去的这一段时间之内所接收的这个 scan 的多寡来决定是否要继续做这样子的一个成像。OK， 那这个就是我们现在所得到的一个影像品质。有些影像大家刚刚已经看过了，好像头部影像。那右边这个部分的话是腹部的，我想应该都看得出来才对。好，这两个比较对称的结构就是我们的肾脏。OK， 这个地方就是肝脏，外面这个一个一个亮点呢，其实是我们的肋骨，胸骨肋骨的地方。OK， 后面这个是脊椎骨。哦，骨头的地方我们刚刚说过，因为衰减系数比较高，所以 CT number 也会比较高。好，所以基本上呢 ，CT 其实是一个蛮快速的扫描，但是我们还是希望能够更快哦，因为最主要就是跟心脏有关系，因为心脏是一个非常一直在跳动的这个东西哈。
所以我们也发展了很多一些不同的成像技术来去去除这个心脏跳动所造成的一个加影。那当然越高解析度是越好的事情，越多张也是越好的事情。那甚至还可以搭配上一些功能的讯息。功能讯息就是说我们通常刚刚 X 光可以使用的这些显影剂，在 CT 里边基本上也都可以使用。因为我们刚刚说过 ，X 光和 CT 所呈现的影像对比，基本上它们是一样的，它们都是 X 光在不同组织里面的衰减程度。那以现在应用来讲的话，临床上面，CT 可以说是在形态上面最具有优势的技术，最主要是因为它的空间解析度非常的高，一定是在 millimeter 以下，所以它可以把东西看得很清楚。structure 的分布看得非常非常的清楚。不过它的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它会累积比较高的剂量。我们刚刚说了，它相对于 X 光来讲，它累积的剂量是几十到几百倍之多的。所以这个是需要我们在使用的时候需要多加考量的。OK， 以上就是我们的 CT， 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下课喽，谢谢。